有观境，无逆失卧，能往生。啊，佛在《观无量寿佛经》上所说的。但是本经则说，唯除忤逆，诽谤正法，是不能往生也。嘉祥大师于《观经》一书中有解释，第三品，名卧有三人，三种人作卧，初名作舍卧，就是十善业道的反面。杀生、偷盗、邪淫、妄语、两舌、绮语、恶口、贪欲、嗔恚、愚痴，这是我。忤逆、杀夫、杀母、杀阿罗汉、触福生邪、破和合身，这忤逆也。啊，本性中唯除忤逆，诽谤正法，这是不能往生。啊，嘉祥大师说，第一种恶是作，是我罪；第二呢，是作四众。啊，四众，出家的四众戒，杀生、偷盗、邪淫、妄语，啊，这是四种戒。第三呢，是名作忤逆，啊，不明谤法禅体。这寡妇说，谤法称为禅体，禅体是梵语，翻成中国是无有善根之人，啊，这个人没善根，称为禅体，啊，谤法就是没善根呐，啊，没有善根，决定不能往生，为什么？他不相信。啊，根本不相信净土，不相信有阿弥陀佛，不相信有极乐世界。啊，他怎么可能发愿往生？啊，所以这叫一禅体。故名卧不净呐，舍卧四众忤逆，并得生西方。若是谤法禅体，不得生也。那么忤逆、舍卧四众，
不谤净宗，他能信，他能理解，他能发愿，他求生净土，能不能得生？难。所以《无量寿经》上讲，唯除无逆诽谤正法，着重在后头这一句。如果说是诽谤正法了，决定不能生。无逆是我又诽谤佛法，他就不能。无逆是我不诽谤正法，他还是可以得生。前面讲的下辈往生的卧梵府啊，上辈往生大梵府啊，中辈往生小梵府啊，下辈都是卧梵府。这后面说，若是谤法禅体不生也，禅体不信法，不相信佛法。临终虽为说有无量寿佛，彼终不信。他不肯相信，他怎么会发愿求生？所以他不得生。道理在此地，有安乐集论词甚详，以隐于浅。前面我们读过，有四帖书更有别意。所以，如四十八愿中，除谤法无逆者。如来恐其造思而故，方便之言不得往生，亦不是不舍也。四帖书，善导大师造。善导大师，阿弥陀佛再来的。那么这个话是阿弥陀佛亲口为我们说的。第二十页，有除谤法无逆者，有这一句。底下我们解释，这是释迦牟尼佛唯恐我们造这两种过失。造无逆，不信佛法，是方便之言，不得往生。不是真的不能往生，若造，下面说经过忏悔，造谤法的罪，造无逆罪，有没有例子？有啊。天亲菩萨
年轻的时候学小乘，毁谤大乘，以后经过他哥哥调教他，他终于觉悟了，明白了。在之前，他造了五百论，批评大乘，造毁谤大乘的业。他忏悔之后，他要忏罪，真发现，他想把自己舌头割掉。他哥哥问他为什么，我过去说话造作罪业，我现在要忏悔。他哥哥说，不必了，你再利用你这个舌头赞叹大乘，不就很好吗？他接受了，所以以后又造五百论呢，赞叹大乘，他往生净土了。所以经过忏悔发愿，持佛名号还舍得生。阿弥陀佛还是摄受啊，还是来戒淫呢，你还是得生的。年数之说虽殊，但不相违。家乡是为彼时爆发禅体，不能其心，故不得生。善导师亦为虽是爆发无力，唐于临终闻法能信，忏悔回心，至心信要，愿生其国，乃至深念佛垂大慈，亦得舍彼往生净土。善导大师说的是真话了。该禅体也能成佛，故临终若生正心，即非禅体。他回头了。中国谚语所谓，浪子回头金不换，又何况世尊为我们讲的很多很清楚，一切众生本来是佛，在中国古圣先贤告诉我们，人心本善，跟你本来是佛意思完全相同啊。你是一时迷惑，迷失了自信，变成凡夫，造作无量无边的罪业。造罪业妄心指使你造的。现在你回头了，你忏悔了，真心知道你的。谚语所谓邪不胜正。真心是真，妄心是邪。发愿求生净土，
智持名号是真，过去造作无逆十恶谤法那都是邪啊，邪不生正。为什么？邪是假的，正是真的。啊，正是永恒不变的，邪是刹那无常的，刹那生灭，了不可得。我们明白这个道理，就真正相信，肯定邪不胜正，一念邪能消万物。这一念正不可思议啊！人之可贵呀，就是可贵呀，他能回头，他知道忏悔他明信真有西方极乐世界，真有阿弥陀佛，啊，自己确确实实是的，道道地地是的，本来是佛。这个问题当然能解决，这是大问题啊，尚且能解决，现在地球上这些灾难小问题啊。忤逆十恶谤法，无间地狱的业，都能从无间地狱上升到西方极乐世界，上上品往生。真不可思议，无间地狱是最下层，西方世界上上品往生是最高层。你看，阿弥陀佛本愿威神能帮助你从下下品提升到极乐世界上上品，上上品化身菩萨了。